半夜起来看他俩抱团睡在这里，没有睡在猫窝里，才意识到院子里流浪猫太多了，房间太少，他俩可能就挤不进去。想了一下，还是决定做一个大一点的猫窝，选了一些木条还有底板，还选了一些保温板。结果保温板老板给我发成薄的了，薄的保温板呢，保温效果就没有那么好，所以特意让老板帮我送了一趟。之前做的2个猫窝，我仔细的看了一下家人们的意见，所以这次我要改正了。你们期待看看这次我会做成什么样吧。猫窝的底部铺了一个大板子，方便后期的时候可以挪窝。在底板和泡沫板的中间打上胶来固定它们。底部打好基础以后，安装后板。1楼我打算做一个1个门的大开间，标配是1个门1个窗户。画好了我想要的尺寸，用刀修改了一下，直接抠出来就好了。用这个结构胶呢把它固定好，再来安装1楼的隔层。测量了一下隔层的距离，打胶后直接装上。装好后再来固定另一间的门。距离调整的差不多以后，就来安装2侧的侧板了。这一次做的楼层比较高，所以我决定用这个木条来固定每一层的猫窝，让它更加坚固。画好了尺寸，用这个切割机把它切割成我想要的尺寸。2根木条之间用螺丝固定它。木头太结实了，我拧完以后竟然天都黑了。找了一个大灯过来，打着灯继续做。没想到这个灯啊还挺亮的。最后一个终于拧好了，接下来来布置1楼的标间，猫窝、猫抓板还有猫垫子。另一间铺了2个垫子，还有1个猫抓板。现在要做1楼通往2楼的中间这个楼梯了。测量了一下楼梯的距离，切割了一下板子，用螺丝来固定它，这样基本就算完成了。放上去试了一下，感觉这个楼梯高度正好。1楼是可以直接通往2楼的，所以这边我要挖一个洞出来了。打上结构胶来安装1楼的顶啦，再把梯子放进去试一下尺寸。哎呀，做错了，这个口太小了，胖的猫肯定上不来了。再把这个口切大一点，这样胖的猫呀也都能上来了。目测了一下，现在这个口啊上胖的猫完全没有问题了。弄好楼梯顶板以后，再来安装其他1楼的顶板，4圈全部都打上结构胶，板跟板之间也用结构胶来粘接起来。1楼基本就这样了，明天睡醒继续干。昨晚打的胶现在应该都已经干了，用大石头压了一下，可以加速它粘的效果。现在来做2楼阳台的框架了，测量了一下它的距离，用切割机切出了我画好的尺寸，切了大概有20根左右。木板我放的比较密集，这样呢它可以更加坚固一些。好了，这个框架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保温板买少了，今天中午趁着吃饭的时间又来买了一车。在木条的上面再放1层保温板。楼梯要通往2层，所以这块板呢我又切割出来了一块尺寸，在木条和保温板的中间呢再用胶做1层加固。加固好之后铺上2楼的底板，铺好再把梯子放下去。试了一下这个梯子真的是杠杠结实。继续铺2层的底板，每一块保温板和木条之间都用胶来固定它，要不然后期它肯定会松动的。底板完成以后安装后侧板。1楼呢是大开间，2楼我就不打算做那么高了，用保温板把它割成了2格，切割出来了1个窗户和1个门。呀，不小心让我给捶碎了，大家千万不要用502去粘这个，它是会融化这个保温板的。切割好的板子现在我就来安装它了。再来安装侧板。2楼的整体板子就已经算完成了，用这个木条框子把这个2楼又给它圈了一下，这样就更加坚固了。2楼我设计的是一个小开间，中间就隔了1块板，放了1个猫抓板和它们睡觉的1个垫子。整理好内部的装饰以后，2楼终于封顶了，四周都用大石块压了一下，让这个胶啊更加牢固一点。2楼的基础已完成，现在我就要来做3楼的阳台了。3楼的阳台同样也是用木条呢来固定它，木条都切割好了尺寸，把它一一摆在3楼。因为院子里有胖猫啊，所以我在后侧用了1根木条来再三加固它，在后侧拧了2个小时，还没拧完天就黑了。天黑了，在院子里有点看不清了。下午切割好的楼梯，我现在拿到家来做了。每一个楼梯板的尺寸都是一样的啊，用这个螺丝来固定它就可以，再把它掰成45度角。现在画的是3楼的楼梯了，画好了我想要的尺寸，拿去院子里切割一下。山上的晚上是真的很冷啊，切割完我赶紧回家继续拧钉子了。同样的步骤啊，和2楼的那个楼梯是一样的。上一个猫窝视频的梯子，大家说它不像梯子，这一次我进行了改善哦。白天没有做完啊，晚上打算把剩下的都给做了。拧这些木条加固是为了前面的露台更加结实。拧完那些木条，现在已经是凌晨1点了。月亮不睡我不睡，看月亮还没有下山呢。继续3层的底板，打上胶来铺上。今天晚上手有点抖啊，胶抹的有点太多了。铺上4块底板，一一都给它摁结实了。3楼的底部一圈也是用这个螺丝跟木条来固定它。固定好之后安装后板。3楼做的是4个小开间哦，只有1个门的，没有窗户。这个天儿太冷了，从室内拿出来1个小时不到的水都结冰了。好了，现在来安装3楼中间的侧板了，总共是有3个侧板，最后再把2侧的侧板呢给安装上。每一个房间里面都垫了1个垫子。拍到这里我才发现月亮已经下山了，月亮去睡了，我也有点困了，打算铺完上面的这个封顶，然后就去睡觉了。昨晚拿大石头压了一下，估计今天这个胶基本上差不多干了。这窝里竟然有只猫，昨天它应该是在这里面睡的。继续开工了，切割了1根木条。
条来固定一下阳台。之前有家人说我做的上一个猫窝不太结实，而且又小，这一次做了一个大的又结实的。再来手工做一些小玩具，我用线穿了一些这种毛毡球，没想到他们还真的是挺喜欢玩这个的。现在就打上胶来开始铺阳台的板子了，量了一下阳台的距离，切割好板子直接往上铺。1楼也铺了2块板子，再来试一下昨天晚上做的楼梯。剩下的就是窗户和门了，用这个废料来做一个窗户。这个废料还是上一次做猫窝的时候剩下的，再来捡一点之前的废料，打算用这些废料做一个半开的荷叶门。大概测量了一下尺寸，荷叶上面我粘了那种超级粘固的双面胶，把它粘在这个门上，试了一下这个开合的效果还不错。这个双面胶是我测试过的，它粘这个泡沫板真的很牢固，这个猫咪进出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。最后再来小小的装饰一下这个猫窝，贴一点好看的贴纸。看了一下之前拍猫窝的视频，大家都让我做大一点，现在这个大小还带楼梯，你们会来住吗？这是第一次我收养小流浪猫，它们俩是自己跑到我们家院子里来的，当时也只是给它拿了一个纸箱子垫了个衣服，没想到后面就陆陆续续来了好多小流浪猫，希望它们可以在这里住得开心幸福吧。